走向学校的日本小学生，人人背着一个价格不菲的书包。据日本经济新闻8月28日报道，日本小学生书包的价格在持续上涨，平均价格在10年中上涨了40%。在迎接针对2018年入学的夏季商战中，百货商场和超市里甚至摆放出超过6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3628元的高档商品。分析称，日本的少子化导致家长在一个孩子身上花费大量金钱，社交网站 SNS 上家长交流儿童用品相关信息的机会也出现增加，与孩子们想要和别人不一样的东西的心声相对应。讲究外观和功能的书包在日本十分畅销，日本百货商场里书包的平均价格是 5.8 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3507元，较2016年上涨了 5%。 其中可选择刺绣、五金、材料的定制款式最为畅销，价格从6万日元出头到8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4841元出头。定制款还可以使用牛皮或加入重工刺绣，带刺绣的书包很受欢迎。8月21日东京在日本，父母和祖父母、外祖父母共同出钱的 Six Pocket 六个钱包模式逐渐固定，这导致在儿童用品上花钱的家庭越来越多了，这与中国社会常说的 4-2-1 家庭是同样的意思。根据日本书包工业协会统计，2017年书包的平均价格估计为 4.44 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2700元，较2007年提高了 1.2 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731元，价格大约是孩子数量较多的上世纪80年代的两倍。日本小学生书包价格趋势图除了越来越贵，日本小学生书包也越来越大型化。十年前的主流是能容纳 B5 大小教科书的尺寸，由于日本学习指导纲要的变化，如开始英语教育等， A4 大小的讲义和练习册增多，相应尺寸的书包随之丰富。接奢侈品的利润，让日本商家每年都会在入学季展开书包销售大战。据报道，书包大战的开战之时每年都在提前，日本百货商场在4月就设立了书包卖场，比以往提前了两个月，3月伊势丹也提前了两周，从6月15日起设置书包卖场。盂兰盆节是祖父母带孙辈买书包的集中时期，商家为了这一高峰期蓄势待发，日本女生用的书包颜色多样，男生书包基本都是黑色，日本以前的小学生书包黑红两色为主，而近年来消费者更偏爱富有个性的颜色和设计。3月伊势丹的书包品牌 Pattern Made Ramsell 推出四种材质和形状，在此基础上消费者可以选择不同的颜色、里衬和刺绣，价格为63720到78840日元不等，约合人民币4026到4982元。据说高岛屋出售的一款书包盖子上有可拆卸的蝴蝶结，十分有人气，价格为95040日元，约合人民币6005元。2016年丰田的高档车品牌雷克萨斯也推出了小学生书包，书包采用与雷克萨斯车身相同的碳纤维材料，使书包既轻便又结实，售价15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9478元。3月伊势丹与意大利厂商合作推出的书包售价更是超过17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10742元。据悉，近年中国有许多富裕阶层喜欢给孩子买日本书包，日本商家则瞄准入境消费商机，店内常年设有书包卖场。日本小学男生书包基本上都是黑色，日本公立小学生的教育每年花多少钱？据日本文部科学省2015年发布的统计数据，日本公立小学儿童每年人均学习支出约为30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 1.82 万元，近20年保持同一水平。通过数据可以看出，即使经济状况会有变化，日本家长们也不愿减少对子女的教育投入。2012年日本公立小学儿童的教育支出为 30.5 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 1.85 万元，与最近峰值2006年的 33.4 万日元，约合人民币2万元相比，在金融危机之后的经济低迷期，教育支出也未出现大幅度的减少，说明教育在日本家庭支出中占有优先地位。分析称，也可能是存在竞争意识、家长间的攀比现象。本文根据日本经济新闻相关报道编辑并配图，郭少英撰文。